原标题：古人力大无穷。为啥古人轻松挥动100斤兵器，现代人拼命也拿不动？众所周知，在人类几千年的发展历程中，经历了漫长的冷兵器时代，直到火药的发明，才让人类在武器装备的打造上有了质的飞跃。而我们知道，在冷兵器主导的时代，要说到全球冷兵器制造工艺最出色的，那就是中国。比如唐朝时期，当时世界很多国家都不远万里漂洋过海的来跟我们学习冷兵器制造工艺。而在各类描述古代历史的题材的影视剧中，有朋友就发现了，古代的很多兵器不仅体型庞大，而且质量也很笨重。最牛的是，这对于当时的士兵来说，百来斤的冷兵器拿在手上作战轻松操控，毫不费力。于是有朋友就提出了疑问，为啥古人能轻松挥动100斤的冷兵器？对于这个重量，现代是拼命也拿不到的。比如三国时期的吕布，其经常装备的神兵利器就是方天画戟了。这款武器大家都不会陌生，其霸气的外形，削铁如泥般的枪刃，让敌人畏惧不已。在吕布大战关羽、张飞之时，之所以能够将他们打败，靠的也是手中这款冷兵器。据史料记载，该兵器重达100斤，可见吕布力气之大了。展开全文，还有我们更为熟知的西楚霸王项羽，他之所被称为战神，除了具有出色的军事谋略之外，还跟他骁勇善战有关。项羽举起千斤顶的故事大家都听过，而且其作者用的霸王枪重量也超过了100斤，由此可见项羽也是一位力大无穷者。在古代还有一个人力气跟战神项羽有过之而无不及，他就是张良手下一名大将。据史料记载，该大将的作战武器是两把重达120斤的大铁锤，曾经将秦始皇的马车一锤就打烂了，可见其神勇。那么古代人真的是天生力大无穷吗？其实不是的。之所以我们有这样的错觉，就是古代人的计量单位跟现代不同造成的。在古代100斤重的兵器放到现代来换算的话，也就是10至20斤左右而已。再加上古人爱习武，长时间的锻炼身体，确实跟现代人比力气大一点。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